现在我要介绍的是他妈的柠檬，还有那个薄荷叶。现在我们面薄荷叶先，我要做柠檬酸糕够。现在我们切片的是薄荷叶、丢，还有柠檬。我们开一个酸糕先。什么是丢？丢，这个是丢。我拿酸糕1、7根、2、7根、3、7根够了，还有放丢里面。不吃到丢的朋友可以放 rosemary， 半个柠檬，加水进去。你有洗手吗？我当然有洗手了，我是专业的，不要挑战我的专业精神。做完它怎么样？你看这个是太多水了，不好，要放多酸沟多2克。怎么样？这个是几多个人吃的？一个那么多？做多好，割做小。切薄荷叶，切碎碎。也是放里面，搞完它，搅匀，搞完是另外一件事情了。好了，一个丰富好吃的柠檬丢薄荷叶糕做完成。我要介绍的是烧焖鱼。现在我们放盐先，要多盐，因为盐可以烧出那个水，给它提脆。今后我们放胡椒粉，然后我们加胡椒粉，还有，如果你没有雕完全那个丢，可以再放。放丢可以给那个烧焖的海味，这么样子放了，不要放这个，放了这个，给它冰一下，1、2个小时就可以拿来炸了。啊，谢谢。不要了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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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烦我，我不是王刚，你不是有专业精神吗？不是主菜那边的。你要多练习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刚。现在我要介绍的是牛肉扒。现在我们放胡椒粉，上面还有一点点盐，可以了。给它也是rest 1、2个小时后，这里来炸完。